Hello， 大家好，我是塔罗师令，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们今天要占卜的主题是：你的猫咪在你家过得开心吗？它又是如何看待你的呢？在我们面前有3组牌我用了欧卡牌作为一个指示卡。第一组牌是这张看时间的一个卡牌，第二组是一个房间的卡牌，第3组是游乐园的一个场景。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第一直觉选择对应的牌组进行查看解析。欢迎来到第一组的小伙伴。第一组小伙伴选到了这个指示卡，是一个关于时间的一个指示卡。指示卡上面有日历有一只戴了手表的手。好的，我们来看一下塔罗牌会给予什么样的指引我这边会简单的洗牌。然后我们的问题是，你家的猫咪在你们家开心吗？然后它又是怎么看待你的？我这边会进行一个简单的一个洗牌。我们会抽取6张牌来看。好的，好，我们看一下是什么样的牌面。可以看到整个牌面人物牌非常的多，宫廷牌很多。首先我们看到这张牌这张牌是一个圣杯国王。圣杯国王的牌出现的话，我会觉得其实你对你们家猫咪会相对而言比较严厉，因为如果你家猫咪做了一些不好的事情，或者是打翻了一些水杯这样子，打翻了一些水杯或者是破坏性的一些行为，你会很严厉的对待它非常严厉，不会是那种迁就它包容它的一个状态这张牌也体现出来你其实对于它的行为还是会束缚会比较多，而且你会控制它，并且让它的行为举止不会过分的放肆这样子。然后再看一下这张牌，这张牌是一个权杖4的一个逆位权杖4逆位，我会觉得你其实跟他玩乐，就是跟他玩在一起的时间比较少，你不是很经常的跟他互动，就是你陪伴的时间比较少，但是你给他的一个物质条件是很好的可以看到这个牌，其实你2个人的互动还是相对少一点，可能你这边的工作也会比较忙一些。对应了这个牌也是的，你其实没有过多的时间去跟他有一个更亲近的一个相处。我们再看到这张牌，这个也是一个宫廷牌刚才这个是国王，这个是王后，这是一个宝剑皇后。宝剑皇后牌的话，其实也对应了你本身的一个特质。你本身的特质的话，其实对于亲密关系的一个处理对你来说还是有点困难的。你会更多的是一种判断型的一些
方式去处理情感啊。如果对方不符合你的要求，或者不符合你的想要的样子，你可能会相对而言比较严厉的去管束对方啊。不过这张牌也告诉我了你这边的话其实你内心是跟猫咪很亲近的你其实非常非常爱它，只是说你不知道该怎么去跟它玩在一起你更多的是远远的去关照它，关怀它再加上这个牌你工作比较忙，但是呢你在工作的时候，你可能会利用一些远程的一些方式去看你家猫咪的一个状态，然后你也会觉得它好像有点孤独这样子所以的话其实你们之间相处的时间还是相对少的，不过你内心是跟它贴近的，就是你很爱它，对，只是说你在言语上面还有在一些行为上面就是较少的去做出一些亲昵的表达，对，更多的是一种规范它的一个行为，然后保证它的物质方面的一些需求这样子。我们再看一下底下的3张牌，这张牌可以看到这也是一个宫廷牌整个牌面挺多宫廷牌的，已经出现了你看4张宫廷牌。你回到家的话，你的能量好像不太够，就是你好像会经常很疲惫的感觉，没有心力跟他玩你会觉得好像一回到家你就躺平了，然后呢可能就玩手机去了，就没有去跟他的一个玩在一起的一个状态猫咪会觉得你对他的一个热情度不高。其实贴合这张牌也是的，首先你可能工作比较累，然后呢情感上面也是偏向于一个回避型人格所以猫咪也会觉得你缺乏一些能量缺乏一些热情和激情。这张牌是一个宝剑2的一个逆位。宝剑2的逆位的话其实猫咪心里还是知道你是爱它的，只是说它会觉得你好像很累你会觉得你长时间处于一种内耗的当中，你是有一点内耗的有点内耗，然后你经常面对问题的时候会很纠结不管是哪个方面你都难以下决心的一个状态有一种不明的一个状态，所以猫咪有时候也会担心你它是可以感知到你的情绪的变化的，只是说它没有办法去跟你去沟通交流。不过这个时候的话，其实你可以跟它拥抱，其实你不用过多的言语，你跟它拥抱的话，首先你会获得一个能量，或者是猫咪它也知道你是真的爱它的，所以呢可以多多的拥抱它首先你可以缓解这个压力嘛，然后猫咪也知道你其实是爱它的，对，通过行为去表达，因为这个牌也显示了你的行为和能量是不足的。我们再看到这张牌，这张牌是一个星币骑士的逆位星币骑士的逆位，你看这里又有权杖骑士的逆位，这里有个星币骑士的逆位。星币骑士的逆位其实也代表着其实你在物质方面，包括你在其他方面给到猫咪的一个需求也是非常的多的，就是超过了它本身需要的一些东西。就比如说你给了太多的一些零食罐头还有一些非常高营养的东西给到它，你家猫咪应该是偏向于肥胖一点的，就稍微胖一些的，它不是很爱运动，
因为你很少跟它互动或者是陪它玩，所以它会偏胖一点。这个牌也提醒你不要过多的去喂它一些高营养的东西适当的让它瘦一瘦因为猫咪太胖了，它其实能量就是它活力会降低，还有它就是造成一些疾病上面的问题。所以说这个牌也是告诉你适当的减少一些高营养的东西给它吃这张牌是有这种提示。对，这个是一个过量的一个情况还有这个指示卡这个指示卡其实非常对应了整个的牌组你这边的话其实工作压力包括其他方面的压力，人际关系的压力还有一个情绪上面的一个问题都相对而言比较多你时时刻刻好像都在想我明天要做什么我做的这个东西行不行，对不对？所以会让猫咪觉得你很紧张你很紧张。虽然你给到它一个足够的物质保障，但是还是缺乏一些情绪上面的价值你还是缺少一些陪伴它玩的一个时间。可以从这张牌也可以看出来，猫咪对这一块会觉得有点孤单有点无聊更多的还是一个无聊就缺乏一个动力，缺乏一个激情还有就是不要过多的喂猫粮以外的东西，这会造成它一个身体上的一个超负荷。对，超负荷然后多陪伴猫咪玩如果你不知道该怎么陪它玩的话，那就多拥抱多拥抱，克服你这个回避型人格多多拥抱它，其实它就知道了这对双方都是有好处的，因为拥抱可以降低高血压或者是很多的情绪方面的疾病这样子。可以看到这个也是要陪它多多玩。好，这就是第一组小伙伴的所有解读了。如果大家觉得我的解读对你们有帮助的话，可以点赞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期见吧。欢迎来到第二组，这是第二组小伙伴抽到的牌第二组小伙伴抽到的类似于一个房间，有床，对，有台灯这样子的一个场景。我们来为第二组小伙伴来抽牌，我来简单的洗一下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塔罗牌会给予你们什么样的指引。你家的猫咪在你家过得开心吗？过得舒服吗？然后它对你又有什么样的看法呢？我这边会抽6张牌，我们先抽3张牌，然后再抽3张牌。我们看一下第二组小伙伴抽到的是什么样的牌面呢？好，我们来翻一下牌。可以看到可以看到这一组这一组还是挺多的小牌的有2个大牌我们首先看一下这个牌，这是一个圣杯七，可以看到圣杯七的一个状态其实它是一个不那么稳定的一个牌面圣杯七的话，其实你对你家猫咪经常会处于一种
很恐惧、很害怕的一个状态啊。不是说你怕猫咪，是因为你怕它出现什么样的问题啊，比如说出现一些疾病啊，或者是出现一些意外的事情啊，你无法去保护它的安全，对，你害怕啊。包括你可能在网上会看到一些猫咪因为什么原因出现了疾病或者是其他的意外事件啊，你就会联想到你家的猫咪。这个牌其实也反映了你非常没有安全感啊。其实你家猫咪应该也经常会出现一些小毛病，所以会让你没有安全感，你总是会担心是不是它到底是哪个地方出了问题，是不是心脏出了问题这样子。这个牌也有对应对应着心脏这一块的一个问题啊，你会担心这一块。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牌，这个牌是一个宝剑五的逆位。宝剑五的逆位的话，其实会看到你跟你家猫咪其实有时候会打打闹闹，有时候会打打闹闹啊，它可能会经常去咬你啊，或者是去逗你玩之类的，然后你也会去跟它去闹着玩啊，但是它有时候会突然很凶，就突然就是就咬你挺痛的那种，然后你们两个人就会闹情绪这样子，就是会有一个打闹的一个状态。其实你们的关系还是就是挺像一种朋友间的关系啊，不是说那种主人和宠物的关系，更多的是像是朋友一样的关系啊。你们会互相感知对方的一个情绪变化啊，而且是那种平等的，就不是那种有就是比如说动物和人类的那种不同的那种，其实他会觉得你跟他是同类，对，你也会觉得他是你的好伙伴啊，所以这块是可以表达这个状态。我们再看到这个牌星币皇后牌星币皇后我会觉得其实你照顾他的情况比较少，他更多的是可以自己照顾自己啊，你不需要过多的操心的，其实你不需要过多的操心，你只是老是会去幻想一些不好的东西，就是你会幻想一些不好的事情发生在他的身上，但本质上猫咪是可以自己照顾自己的，而且它可以把自己整理得很好，比如说它的毛发会很干净，它上厕所的话也不会弄得到处都是乱七八糟，它也不会打翻一些东西，它是那种非常乖的一个小朋友，对，它是一个非常乖的一个小朋友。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张牌这张牌是一个宝剑十的一个逆位。猫咪会觉得你之前还是遇到过很多的事情的就是你生活中之前会比较压抑然后呢你已经度过了那个黑暗的一个时间，其实是它也陪着你度过了，它看你走过来的所以你老是会有一些不安，因为这是你猫咪是你的最好的一个伙伴。然后呢我会感觉这一组的人独居的人还是蛮多的，所以猫咪对于你们来说非常的重要非常的重要因为它可能陪伴你一段非常难过的一个时间这个牌也是表明你已经过去了之前那种悲伤抑郁焦虑或者是那些黑暗的时刻已经过去了。再来看这张牌，这张牌是一个权杖二的一个逆位猫咪其实它对于自己目前所在的环境其实是非常舒适的，非常舒服的它不想要说去到别的环境中，
因为有的人会想要说啊，猫咪一直待在家里会不会很无聊？其实不会的啊，它其实不是那么渴望外界的，对，它不喜欢到一些非常陌生的环境，它非常喜欢待在目前所在的一个环境。所以我们不需要去设想为他是不是应该要到外面去熟悉外面的世界，或者是说要带他去公园之类的，其实他不需要，反而出去了会让他的一个身心他会有一定的压力会让他的血压会上升这样子。因为猫咪都是比较敏感型的动物，所以说的话它一定要待在一个它非常舒适的环境。其实目前的环境是它非常舒服的，所以的话它其实是状态也是非常好的，你也不用过多的担心这张牌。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张是教皇的逆位，这个牌其实也对应了我之前说的，你们的关系其实真的很像朋友，对，像朋友像伙伴非常自由谁也不会管束谁，他会默默的将自己的事情处理好，你也是一样的你也不需要多加的去关照他他可以把自己处理得非常好他的生活包括他的一些吃饭还有喝水他都是非常有规律的，他不需要你去操心的一个状态所以这张牌也是说了，你不用过多的担心。其实小猫的一个身体状况是非常好的，而且它的自理能力也是比你想象的更强。这张牌也是你不会过多的管束它，你其实不会过多的管束它有时候的恐惧是从内心发出来，但是你行为上面并不会去过多的去控制它的各个方面，比如饮食比如喝水比如其他的，其实你不会控制的其实猫咪也很喜欢这种状态，它比较喜欢你给它很多空间，让它自己去待着这样子。你家的猫咪其实是很乖的，可以看到牌面，就是其实都非常乖，然后它会默默的去关心你，然后还会给你打闹让你的情绪会变得很好，就你不会一直处于一种压抑的状态，因为外界的一些事情导致你会比较压抑，但是它会缓解你这个问题。对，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你们选的这个指示卡，也是个房间的一个指示卡，其实说明了你其实也给了他一个非常舒适的一个生活环境所以他完全可以自理完全很多事情不用你去操心，因为这个环境他待着很舒服你也不必想说他一个人在家里会不会无聊孤独寂寞不会的，他其实很舒适的。你看这整片都是绿色的，说明他的心情也是很好的。对，好了，这就是第二组小伙伴抽到的牌组了这是所有的解析了如果大家觉得我的解析对你们有帮助的话，可以点赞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期见吧。欢迎来到第三组，这是第三组小伙伴抽到的欧卡指示牌这里有滑滑梯，还有这个秋千。好的，我们来看一下塔罗牌会给予什么样的指引呢？我这边简单的进行一个洗牌的一个动作，然后我们会抽6张牌来去看。来去看猫咪在你们家过得开心吗？然后它又是怎么看待你的呢？首先我们抽3张牌，
好的，我们来看一下牌面。可以看一下整个牌面。我们首先看一下这张牌。这张牌是一个圣杯九的一个逆位，其实你对他很溺爱啊，你会满足他很多的需求啊，包括他如果做了一些错事，你也会选择包容他啊，你不会去警告他，你不会去警告他。这张牌其实你有一种溺爱的一个倾向。然后这张牌太阳牌，这个牌是非常的一个正向的一个牌啊，非常正向的牌啊。其实你对他的话是一种非常的属于付出型的一个状态，你跟他在一起会很开心，非常的开心，而且你会觉得他就像你的宝贝一样的，对，他就是你的宝贝，对，他就是你的宝贝。然后的话，这张牌你会觉得它给了你生活很多的阳光啊，很多的一些光与热啊，它其实是你生活中的一个小太阳，对，一个小太阳的那种感觉。你也非常的爱它，所以你会比较溺爱它啊，会包容它很多事情这样子。这个牌是非常的正能量，也就是说你非常的感恩，这张牌有感恩，你非常感恩生活中有他这个小宝贝。对，我们再看到这张牌权杖三，其实你们家的宝贝或者是你们家猫咪不止一个，对，你们家猫咪不止一个起码是2个或2个以上的一个状态可以看到这张牌2个或2个以上。但是呢，你对这一只猫咪其实是最爱的最爱的这种猫咪，可以看到它手上握的这个权杖其实你的话很容易去对外面的世界还是蛮渴望的，就是你还是经常会出门，你不是那么经常，比如说你下了班你会待在家里的那种状态，你更多的是还是在外面玩耍。所以呢，你的猫咪基本上是2只猫咪它们自己玩耍2只猫咪它们自己在家里玩耍的一只状态。你其实经常性要外出的，可能你的工作的需要你经常要外出，因为这张牌有带有出差旅行或者是出门游玩的一个牌。所以的话，其实你在家里的时间并没有很多所以更多的是猫咪它们自己在玩耍自己在玩的一个状态。还有我们来看一下这张牌，这张牌的话会给我的感觉就是说猫咪会觉得你总是在分配零食，分配食物，可能也对应了我刚才说的是一个多猫的家庭，所以你经常是处于一种分配者的角色，所以他会觉得总是要去从你手上祈求或者是得到更多的一个食物得到更多的食物的状态。然后呢，他总会觉得他会有一点嫉妒，他总觉得主人好像对别的猫咪更青睐更在乎的一个状态。因为这个牌面会更多的是一种上下级关系的状态，也就是说猫咪是处于一种需要
需要你去给到它一些零食啊，包括一些罐头啊这样子啊，而且你需要去分配啊，每只猫咪啊要给多少啊，平均这样子啊，它会觉得你给它的不够多，这是它的一个视角。其实你觉得你自己其实已经给了足够的了，你也比较溺爱它啊，但是这会造成它有一点不满足。对，再看一下这张牌，这张牌是一个大牌啊，大牌里的审判牌。审判牌可以看一下，这个是大牌的太阳牌。其实你对猫咪的想法和猫咪对你的想法其实还是有挺大的不同的，更多的觉得你还是不够关注它的啊，这只猫咪的身体也不是特别好的一个状态啊，即使你给了它挺多的东西，可能我在想，可能你给的一些东西，比如说罐头啊，或者是其他的东西，并不是它身体所需要的，所以它的一个身体状况的话还是欠佳的，它身体状况还是欠佳的，它可能跟别的猫咪会有一些小的冲突这样子。一个恶魔牌，可能是还没有绝育的一个状态，而且我有看到这只猫咪应该之前怀过孕的，就是可能生过小孩的，因为这里有审判牌，然后有医疗方面的东西，它应该有生过孩子的一个状态，对，生过孩子的一个状态。而且恶魔牌的话会表示它某一方面的需求其实是没有被满足的啊，它如果没有绝育的话啊，在生理方面应该是还是没有被满足的，它可能有被别的猫咪排挤啊，可能有排挤的一个状况，可以看到这张牌也是的。它可能经常性的一个人玩耍啊，它可能一个人玩耍啊，别的猫咪可能不是那么的喜欢跟它玩，或者是它自己不是特别的喜欢跟别的猫咪玩在一起的一个状态，所以它有一点情绪上面有一点不太好，包括它生理上面也不是很好的一个状态啊，可以看到这些牌。然后呢，其实你还是觉得它给你带来了很多的快乐，对，你虽然你也比较溺爱它，可是你给到的东西不一定是他想要的。还有就是这张牌，你会更多的是向外张望啊，你并没有很多时间待在家里，然后呢，你又是一个多猫的家庭啊，你缺少了一个时间的陪伴，其实，所以会造成他有一些心理上的问题没有得到疏解，对，没有得到疏解。但是你其实也是很爱他的啊，只是因为你们是多猫家庭的一个特殊性，对，你可以去让他们另外几只猫可以促进一下感情，让他们能够玩在一起，这样子你不在家的时候，它也会处于一种情绪比较好的一个状态。但这个比较难更多的是还是你来去跟他多互动，或者跟他去多相处这样子而不单单是给他喂食，还有他的一个其他方面的需求比如说生理方面的需求，还有就是他可能有耳螨这些的，你需要帮他清理需要帮他及时的清理，不然他会不舒服这样子。好，这就是第三组小伙伴抽到的牌了第三组小伙伴的所有的解读了。如果大家觉得我的解读对你们有帮助的话，可以点赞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期见。